好，各位朋友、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来讲拼贴哈、哦。我们今天讲拼贴哦，拼贴是一个一般而言哦，在流行文化上放的比较多哦。然后呢，在比较所谓 classic 古典的啦、新闻上的啦，我们用的比较少。但其实呢，你要是愿意去看现在的像《苹果日报》啦，或者像《自由》啦、哦《中时段》副刊哦，其实拼贴用的也蛮多的哈。哦我的立场我是这样讲的，拼贴绝对是未来叙事的表达的主力啊、哦。本来啊，我们文本的表现的形态，就随着历史的进步呢，都不断在进步哈、哦。以前我们认为是不好的，像披头士现在被称为经典的啊，对不对啊、哦？现在谈的披头士经典，披头士当年就是流行文化，不是吗？现在我们的莫扎特啦、贝多芬称为古典音乐，其实在那时候就是流行音乐啊。哦所以基本上，所谓文本的形态是会变化的。那我个人觉得这一种拼贴的形态是非常适合我们这整个时代的一个接近后现代风格的东西。各位，你看，这就是拼贴，有没有？它拼贴的更凶。好了，我们拼贴先介绍一下哈。透过不同的很多张不同的照片，把它拼在一起，我们称之为拼贴嘛。这个其实就是这样子啊。我们先讲这个东西啊。这 Kilin 的，这是我找的哈。眼尖的人就会知道，像这一张照片跟这一个什么啤酒，这两个要结合，是把这两张照片什么拼在一起啊、哦？就是把它拼在一起啊、哦。你是把两张照片放在一起，产生一个什么印象，然后你再透过文字的描述，这基本上是非常接近我们所谓现代的一个什么文本的理解过程啊、哦。我记得以前我们只会写文字而已的哈，以前我们只会写文字而已，但对一个多媒体的新闻者工作者而言。图像的力量，透过图像去传达意义，再跟文字结合，这是一个不可避免的什么写作跟思维的过程。所以你对于图像产生意义的什么这个表现的过程就很清楚哦。拼贴是一种图像展现意义的方式。我现在要让你理解了，你真的得花精神。那以前我们传统写作没有人在教这个，但是在数位文本写作的过程当中，你要以前只有学设计人在学这个，但设计是设计啊，设计不是。文本不是叙事哈，我们现在要开始新的叙事的风格，本来就要开始把这样子的很多设计的概念要融进去哦。你看，这是一种，看这是拼贴啊。你看，而且这个是什么动的嘞？它是动的嘞，它更厉害。刚才这个只是很静态的拼贴啊，这个已经更进一步，而且我觉得这个是未来更重要的表现方式。你看哦，还会动，有没有？这都是图，还有什么对话框？这边还有对话框，还有图，哇，还会动，还会闪，那里后面还有 video，这边还会动，你看，超级的后现代，这个也是啊。我们其实如果你不要讲那么复杂，稍微看这个就是很好看，有没有？像这个就是啊，好，你看这个也很好看啊，它其实也都是把所有的照片拼在一起，还放进去，还会有这样子的啊，不管哦，这就是互动嘛，这个也是透过拼贴把它拼起来。你即使单纯的这样子拼贴，对不对？单纯的这样子拼贴，其实都可以说故事啊，都可以产生故事的。一种形式啊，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拼贴。好，然后呢，拼贴就是把很多张照片拼在一起嘛。哈，我们等一下呢要教的就是这样子啊，它就是把很多张照片拼在一起的。等一下我们要教的呢，我们想办法把这些照片呢，我们等一下想办法呢，把这些照片呢，把它拼在一起哈。最简单的一个什么说明的过程这样子。那教拼贴之前呢，我们先介绍一个基本概念啊，这个我们已经有上。我们对于图的认知啊，电脑在玩图的认知过程，这个叫什么？画布。我们在做图要一个画布的概念啊，这是画布，然后这是一张什么？一张一张照片哈，照片可以有很多张很多张，像我现在只是拼一张而已嘛，你可以用很多张很多张把它拼在一起，很多张照片是拼在一个什么画布的上面啊，画布的上面，所以我们要做拼贴，首先要决定什么？画布的大小，而画布的大小呢，要比照片什么？要比照片本身的大小多嘛？看看你要怎么拼嘛？所以你画布的大小要有一个这样子的概念，要有一个这样子的概念出来。好，然后呢，我们现在来拼贴哦。为了我们方便呢，我们决定用拼贴。这个每一张，每一张没关系，我们等一下会做这个动作。我们等一下每一张大小，我们先固定啊，都250了哈，250这样子来处理，然后做四张就是这样子哈。我们等一下来做这个东西哦，打开来哦。好，各位，我们现在打开档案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档案啊，有个什么开心档案啊，你注意一下上面的开心档案00123，好的啊，然后看一下啊，因为我常常用啊，你记得这边不要调一下，
彩色的啊，刚刚调成彩色的，这个就是什么整个背景啊，哈，你的背景什么颜色确定？那我们讲过了250是500，那我们多一点嘛，哈，我们开新档案其实开一个新的什么画布给他，画布上面有什么有色彩有照片，哦，基本上就是这样子打开了，有没有？好，打开了之后呢，一样小动作，我们先拉一下啊，哦，拉一下这样子啊，哦，然后我们现在呢，开始要把这一张拉进来，对，拉进来。记住要放在灰色的区域哦。你如果放进来，它就直接拉进来，然后放在灰色的区域哦，放在灰色的区域哦啊，哦。OK， 就这样子啊，哦，拉一下，稍微拉一下。那我们有讲过啦啊，哦，各位，基本上要裁图嘛，要裁切嘛，对不对啊，哦？要把它裁完、切进、这样拼进去嘛，都拼贴、拼贴、拼贴的过程当中要先裁切嘛，对不对哈，哦？你看250这边啊，哦，各位，我事先先写好，你可以这边写250宽度，因为这样我们已经教过了啊。哦，你只要是这里用250的裁切完，它直接大小就被250的啊，哦，算都不用算啊，哦，就是这样子，有没有？拉一下啊，哦，拉一下就是这样子，各位可以看，你看啊，我往这边拉，有没有？紧致型构图啊，跟它放在这边啊，哦，稍微往上拉一点，为什么？因为这边是清楚的啊，这里是模糊的，清楚的地方就越靠近这个点。然后为什么是放左边而不是放右边？各位，这是一个什么图形的小技巧了啊。哦，如果这个有方向性，各位你看它是一个方向性啊，哦，它这个是有方向性。你看啊，它这个其实是有方向性，它是方向是往这边拉啊，哦。当有一个方向性的时候，这边最好有一个空间，给视觉产生一个什么方向性的空间跟距离啊，哦，这样基本上会比较好看哦。各位不信的话，你看你往左边拉，你再拉左边，看起来怪怪的，对不对啊，哦？看起来怪怪的啊，哦。除非当然你有特殊的作用啊，不然像这样子啊，那基本上比较好看一点。按两下就出来了，有没有？好，啊，按两下就出来了 ，OK 啊，按两下就出来了。然后呢，怎么样把它放进去？很简单啊，按这个，按这个，就按这个地方啊，哈，按一下，按一下，拉了就过来了，有没有？拉了就过来了哈。各位看一下图层，这个是背景图，对不对？这个图层哈，它已经有一个图层了，所以你可以这样控制。你看这个是 66.7 哦，你要是愿意的话哈。看，按一下导览器啊，哦，你可以把它放到最大，你就知道它应该长成什么样子啊。100的东西出来了啊，哦，按100出来了啊，哦，它就应该是这样子。哇，太大了，太大了啊，哦！你如果把它拉大，你就知道哦，就会是一个这样子的嘛，你就可以看到一个这样子的空间出来啊，哦，空间出来，你可以直接什么按这个地方往上拉，对不对啊，哦？你也可以用什么？键盘上的什么前后左右键来处理都行啊，哦，那基本上就会是一个这样子东西。好，那没关系，那我们再来看第二个，我们这个拉到这里来可不可以啊，哦？拉到这里来可以啊，哦，又跑出来了，拉一下啊，哦，拉一下。同样的，我们讲过的啊，哦，裁切250啊，哦，就会250来裁啊，哦，来做一个小小的裁切，对不对啊，哦？你看这样子就很好看啊。看这个地方清楚的地方呢，就跟它放在紧致型构图法的地方，哦，这个稍微模糊的反正看不到嘛，压这边也没关系啊，哦。你看这样是不是很好看，重点是不是有带出来啊，哦，刚才那个呢我们是直接拖过去，对，还有另一个方法各位可以用，有时候啦，哦，有时候拉不过去，比方说 PNG 档或者 GIF 档，有时候你没有办法直接拉过去，我们就用这一招啊，哦，就用这一招啊，哦。画面上如果这样子呢，各位你可以看这个东西啊，哦，选取哈，哦，全部，你看有没有？它已经选取全部了啊，哦，稍微放大一点给各位看啊，哦，它已经选取全部了，对，选取全部了，怎么样？编辑跟它什么复制哦 ，copy 复制哈，哦，复制之后呢，按一下这边啊，哦，按一下这边，按一下这一个啊，哦，然后按什么编辑，有个什么贴上，各位就贴上了，也一样啊，哦，道理也一样啊，哦，没有，各位看道理也一样啊，哦，你可以。全选复制贴上也可以啊，哦，你有两招啦，一招是直接拉过来，一招是复制贴上啊，哦，那基本上就可以这样子啊。你看，然后你看图层啊，哦，各位一下要看图层对不对啊，哦？这边图层它已经变成什么两层了啊，哦？现在按这边作用是在这一层，按这边作用是在这一层啊，哦。你看按这边，我如果一按这个啊，这里哈啊，不是这边啊，是这个。这个啦，稍微拉过来一点，按这个啊，哦，这个是控制的啊，哦。好，哎呀，都不见了，你看，通通跑进去了，哎呀，好烦。来，
拉一下，拉一下。如果你像我这样，全部弄进去又拉一下，拉一下要出来的哈，拉一下，拉一下要出来的。这新的 Photoshop 有时候也很烦，你知道吗？哇，又五分钟了啊、哦！各位，你可以看到就这样子，对不对啊、哦？就可以是这样子啊啊、哦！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好啦，这样就不会烦到了啊、哦！你看这个是作用图层，你先按这一层，你按这边，那你如果按这一层呢啊、哦？你如果按这一层呢，你看是不是就变这个了啊、哦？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那你按这个地方就是这一层，你可以用什么前前后后、左左右右、上上下下啊、哦，去跟它进行滑动、编裁跟编辑啊，这样也行，有没有？这样子就可以把什么照片进行拼贴的，你可以有好几张啊、哦，你可以有好几张的一个做法，然后去对它进行拼贴啊、哦。然后你不只是可以拼贴这样子的图，你也可以拼贴什么去背图啊，什么这边是一个人的大头照，去背图也可以跟它放上去啊、哦，也可以跟它放上去。然后你这个是好几个图层拼在一起嘛哈、哦，好啦，最后呢，你拼完之后呢，把它存档啊、哦，档案什么？把它，我最好是另存新档了，才不会把它吃掉嘛，对不对哈？另存新档哈，好，另存新档呢，存成什么 JPG？ 一般的档没有什么特别的话，就跟它存成 JPG 啊、哦，把它存成 JPG， 存在桌面上 ，OK， 存档啊、哦，就是跟它存档 ，OK， 整个存档啊、哦，整个存档就存完了啊、哦，整个存档就存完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又跑出来了呢？好、哦，你看这一张图没有？好、哦，这张图它已经把它拼在一起啊、哦，基本上就是这样子。我们拼贴呢就交到这边，好，谢谢各位。